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次的大师开讲，我是 Felix 许瑞成。在这个单元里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最适合生成式 AI 应用的储存平台。在生成式 AI 的储存平台里面呢，我们都知道它所需要的资料量非常非常的庞大，而且呢可能会增长非常的快速。那我们在探讨生成式 AI 的时候，大部分的焦点都聚焦在前端的计算，忽略掉的则是后端的储存。我们的储存设备够不够可以提供前端大量的计算需求，以及这个平台够不够适合储存大量的资料，还有它的效能或甚至是灵活性够不够，这都是一个非常至关重要的一些重点。这样子的一个平台呢，所需具备的呢，就是我的空间呢要有可以很弹性的去提供。譬如说生成式 AI 它的大量的资料呢，假设我们在做存放的时候，如果要扩充我们的储存平台，可不可以现在灵活的去提供这个空间？在戴尔科技的 PowerScale 呢，第一个就可以满足这样子的一个灵活需求。我们的 PowerScale 是平行分散式架构，我们在扩充设备的同时呢，空间也有所提升。那在因应这个生成式 AI 大量的生成这个资料量的前提呢，我们既可以线上扩充，而且提升了单一的储存空间。在各式各样的管理，比如说我要去重建这个空间，或者是需要去做一些重新的管理的动作的，都省去了。这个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。再来呢，效能的部分呢，我们的 PowerScale 储存平台，它是一个平行分散式的架构，也就是说我们多个节点呢可以满足前端大量 GPU 它的这个平行分散还有非常大量的 concurrency 的一个需求。所以呢，我们的这个平行分散的多个节点呢，其实在前端 GPU 的效能需求甚至 concurrency 大量的状况之下呢，就不容易造成塞车的一个情况。另外呢，在效能的部分呢，储存是不是有支援 NVIDIA 的 GPU Direct， 这个也是一个重点。GPU Direct 它可以快速的去 overload 掉这个 client 的 CPU latency， 其实我们的这个产出的速度也就提升了，效能的部分是非常重要的。最后则是我们谈空间以及效能之外，是不是够灵活？除了这个前述的 PowerScale 的空间弹性以及效能的强项之外呢 ，Multi Protocol， 譬如说NFS、SMB， 甚至 S3， 还有 HDFS。我们多样的这个资料来源，我们可以收拢在 PowerScale 当中。如果呢，今天在 AI 应用领域之外呢，我们有大数据分析，甚至同一份资料透过 HDFS 的这个 protocol 呢，就可以就地取材，不需要做转档，省去非常大量的时间。好，这样子的一个灵活弹性呢，也是我们储存设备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。另外呢，最后针对资料的保护，如果我们这些 training 完的资料需要做长期存放，我们的 PowerScale 呢也可以利用原生的 snapshot 或者是 warm 的机制呢，去保护您企业里面重要的资讯。这些资料长期保存10年甚至15年都不会被篡改或者是恶意的删除，甚至是加密，等等，这样就可以保护您的重要资产。以上呢，就是针对生成式 AI 最适合的大数据储存平台所提供的一个分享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